你的奶奶，你奶奶的后面还奶奶？是我奶，是你奶，爸爸拿到的。看你不奶，我不是他的奶，不是奶奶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姐，今天来种花生的，把菜都割了，把地引了，给种上了。哪里有亮亮，你就在亮亮里。阴凉的地方可不可以啊？那给你来，给你。爸爸，好嘞。现在不要喝。那什么时候喝啊？等渴了你说，渴了你再喝呀。好吧。可以吗？我坐在这里，我皮的，我鞋也行，不脱鞋也行，穿着鞋吧，穿着鞋吧，保护不划伤。这走了等了吗？你啊，这是你娘家的，下面是那上面呢？要下去菜籽赶得差不多了吧？打一打，就可以收回家了。看看，今天是俺外甥女添了个男孩送种米的戏。啊，看吧。这是生了个男孩，喝稀面。啊，拍个照片看好看吗？两个男孩了，两个男孩了。装鸭乖了，你装鸭我看看，叫姑奶奶看看。哎呦，这乖！哎呦，你爷咋喝酒了？你爷咋喝酒了？哎呦，一袋脸的，哎呀，这个呗，啃你肉肉吧，啃肉肉，啃肉肉，啃肉肉，大肚啃肉肉，大肚啃肉肉，啃肉肉，肉肉，你也不用管了，还男男的，男孩，你不饿下，你叫他吃点，吃的啥乖子？哎呦，哦，吃吧吃吧，叫姑奶奶尝尝你的吧，叫姑奶奶尝尝你的吧。哎呦，我不吃乖了，你吃不孩子了，你真聪明。哎呦哎呦呦，这俺侄子的孩子，那真好孩子，是吧？啊，你吃不乖了。